过来呢，要请教一下蔡委员了。刚才我们在讲，大陆其实就是要积极的发展，美国当然有压力，可是怎么办呢？波音太不争气了，结果在这个时候，我们看到不仅仅是 C919飞出去，还有那 C929要飞得更远。好，那现在当我们来看，现在呢，这个 C929它可是要100%是中国制造的发动机啊，不用靠别人，全部都由中国来国产。那么过去呢，当然也是已经定好了时程，什么时候要飞，要怎么样来这个扩展这个大陆的这个国产大飞机哦，它的能量。而且呢，现在中国商飞董事长说了 ，C929比919大1号，而且呢，那么他预计C929第一架机身中断，2027年9月1号之前将要交付。这个还没完，不只是929哦，现在大家已经在讨论了 C939了。哇，你想想看，那如果这样如此一来的话，不要说是939，929不就是要对标波音那787吗？偏偏787最近大家听的都是屁屁串。中国的战斗机、轰炸机做得这么好，没有理由商用飞机做不出来。虽然技术上有相同地方，有不同的地方，但是这是一个很大的市场。中国自己每一年都需要200架以上的飞机，因为客机跟战斗机不太一样，战斗机有时候用30-40年还在用啊，像那轰炸机现在有的时候还用40-50年，可是客机国际规定只能用20年。你就必须淘汰下去当货机啊！你不要告诉我你状况多好，反正就是国际民航局规定，所以每一年要淘汰的旧飞机很多，对，要补的新飞机很多。那这个市场以前都是空巴跟波音的市场，那这个钱中国如果不能做就算了，自己能做为什么不尝试呢？啊，所以自己的市场做了以后还可以外销，所以C919诞生，它大概做190个人嘛，那等到了C929就做了差不多280个人，那这样一个一个往前推，939大概就是跨洋的将近400人一种宽体客机。那目前919已经可以飞到香港了那未来可能会飞出中国大陆境外至少在东南亚地区是一个很适合的区域市场，因为它不是个长程飞机，它是个中程飞机919，但929就是长程飞机，就是准备可以飞到美洲啦或者欧洲这么一个长程的。那你919的市场正在扩展当中，累积经验，不断的改善。那到929的时候，引擎自己做。翅膀自己做，控制系统自己做，自动系统自己做。什么叫自动系统？就是下降的时候，因为飞机有时候降落比起飞更难，所以降落的时候这种刹车啊、自动系统也都能够自己做了。那整个所谓的民航体系都完整，但是我们要回过来说，会不会挑战波音空巴？一定会，但是呢？会相辅相成，什么相辅相成？中国的产量再大，也没有办法独占市场，这是一个现实问题。那你这个波音空巴也从来没办法独占市场而且每个机型它的混搭的状况不太一样，所以每一个国家有时候，一个航空公司可能会有1种到2种机型，但是整个国家可能会有3种机型。那这个对于很多国家来讲，是一个最好的这个民航机的配备。那中国现在最重要是要强调品质跟安全不容任何差错。所以 C919就是中国的名片，中国的品牌。那做成功了，929就不是问题了。